我嘛乱弹。哎呀，都一样的。放掉，你要给它挖的就拍挖。嗯。你找一个牵马手在那边，它自己找来也更方便啊，还袂了客气的。他那个吼、嘴巴的周边的那个肌肉很灵敏，所以那个冲起来拢用干的啊，用那个牛皮棒啊。哎呀、因为马的脑很小，不能随便打麻药。干嘛？干嘛？危险动作哦！去刚刚刚就是伫遐，然后啊，就一直扔入我内底，我紧徛起来，我等下去顶到飞掉。